最纯净的梦想，一起面对挑战，找寻着宇宙最珍贵的宝藏，目标就在前方。机甲英雄，我们一起上，超越极限，和邪恶对抗。我要向敌人宣告最强大的力量，燃烧吧！最激烈的战场，黑与白的对抗，英雄准备好，名声响亮，画出一道光芒，爱与和平的希望。黑暗势力爆发，和平世界崩塌，带着永不熄灭的信念出发，机甲英雄们闪耀着光芒，一起勇敢踏上战场。被我吞噬吧！怎么会？随便打扰机甲武斗大会，那就不要怪我对你们不客气。可笑，什么机甲武斗大会，太无聊了。我们的战斗不是你死就是我亡，现在让我来教教你们什么才是战斗。上，罗兰波普斯，放心喽。叫做波兰，我是福欧兰，我叫多普斯，我们是布莱扎德，是即将要统治世界的人。是即将要统治世界的人？布莱扎德？为什么？果然是他们呐！基吉娜，马上让学生们疏散避难。我们怎么可以就这样逃走呢？如果是大哥在这里，如果是大哥，他一定会尽全力跟敌人战斗。马丁校长，请允许我们战斗。可是你们现在还……大哥的敌人出现在眼前，我怎么可以逃跑呢？我们努力接受训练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知道了，我允许你们战斗。什么？罗布？哼，气势挺吓人的。不过呢，我马上会让你们后悔。给我闭嘴！就让我来打倒你们。先等一下，罗布，你不要一个人杀啊！
没想到你竟然能让我受到这样的攻击，我这么一来，你被我给吞下的价值。杨同学，我的伙伴有危险了，校长，你让我去吧。不可以，我怎么可以让更多的学生去涉险呢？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像我老爸那样的帅气机甲驾驶员，所以我才会不管什么事都想争第一。可是在战斗中我明白了，对一个机甲驾驶员来说，最重要的是并不是非要拿到第一名不可，而是应该要比任何人都更为自己的伙伴着想。李阳同学，所以拜托让我去吧，法蒂校长。10年前，啊，你爸爸跟罗布的哥哥还有其他驾驶员，当时虽然他们非常勇敢地击退了来犯的布莱扎德，可是他们在战斗之后就没有回来了。真的不想再一次经历当时那种痛苦的感受。所以说，罗布的大哥也是。你听好了，无论是伙伴的性命还是你自己的性命，都要好好珍惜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雷霆老师，就要结束了，来尝尝我的豪灭巨龙号。保护大家的安全就是最强驾驶员的使命，还有要珍惜自己的性命。还真是难得啊，能听到你说出这种话。好死了，走吧，罗布。没问题。你们活着！你先退下过来。那是谁啊？他的力量好强大！那个家伙，该不会是扎布坦德大人？是的，属下遵命。马上撤退。是。这家伙就是布莱扎德的首领吗？没有错，我就是布莱扎德的首领。10年前
我们绝对不会让你们得逞！就凭你们这些小鬼，就想阻止我们的行动吗？对，就凭我们，就用我们团结的力量来阻止你们！